大家讲解的是脱枪式。脱枪式这个招式看似简单，实则蕴含了深厚的挖掘功底。当对方出拳进攻我方时，我方应顺势含胸拔背，从而化解对方力道。之后，我方应迅速压住对方进攻手，同时上步埋住对方腿，把对方控制在我方范围之内，然后肘部发力把对方击倒。对方打我的时候，第一步就要一个含胸，然后激进的啊，手这个脱枪式要撒夹相照啊。什么叫撒夹相照？就是手，我的手和臂尖还有足尖要都互相撒夹相照，单肩相照。对对对。哦。然后埋住对方腿部啊，击往里。哎呦！再一次热情掌声送给我们的吴大伟和配合的选手李雪宁，谢谢二位，谢谢。